亲爱的祖国，你是大海永不干涸，永远给我碧浪清波，心中的歌。虽然我是一个外国人，中国不是我的祖国，但是中国就是我的家，我也很骄傲可以住在这里。我和我的祖国一刻也不能分割，无论我走到哪里都流出一首赞歌。我歌唱每一座高山，我歌唱每一条河，袅袅炊烟，小小村落，路上一道辙。我和我的祖国一刻也不能分割，无论我走到哪里都留住一首赞歌。